韩剧《非常律师禹英禑》开播后广受好评，主角禹英禑身边角色也甚是看涨。네성적으로아무데도못가는게차별이고부정이고비리야너는봄날의햇살최수연이야剧中何云锦饰演的崔秀妍帮禹英禑赶走欺负她的人，被禹英禑奉为春日暖阳，获得观众喜爱。而她也选定了下一部作品为人气漫改剧，先生也请多指教。她在剧中饰演女主角潘之英的前世亲妹妹伊雕媛，将与潘之英男主角文瑞夏展开三角恋。确定接演的消息曝光后，有不少漫画迷都称赞她很符合漫画角色的形象，对她的表现表示期待。先生也请多指教，故事描述女主角潘之英在拥有所有记忆的情况下不断转世，在第十八次的转世时遇到了命中注定的男子。男女主角目前有望由安普贤、申惠善担纲演出，有望在2022年下半年播出。